今天不养生，明天养医生。大家好，这里是养之道，我是你们的朋友阿芝。人体五脏都怕一个字，饥。正如生活垃圾需要定期清理，人体也需要及时清一清体内垃圾。俗话说，饥为百病之源，一旦体内的垃圾过多，就容易诱发多系统疾病。今天给大家分享如何一键清除体内垃圾。一，从脸看五脏疾患，人的五脏健康就在脸上写着。你知道怎么从脸上看出来健康与否吗？下面我们一起对照看看。一，心脏脏于两眼间，两眼间如果有过红的表现，可能暗示心火太盛，容易引发心烦、失眠，甚至神经失常等健康问题。如果两眼间出现了青紫色，则表示此人有血瘀问题，可能是冠心病所致的一项。二，肺病看眉间，这个地方又叫做印堂，如果发黑的话，代表有不可治愈的重大疾病，最好的状态是白里透红，如果特别红也不好，说明有肺热，过白则是气虚或血虚。三，肝病看鼻梁，鼻梁骨最高的点如果发红的话，可能暗示肝火偏盛，主要表现为易怒、眼红、夜惊增多，如果出现青黑色，则可能是肝硬化或者肝癌的表现。四，脾病看鼻头，如果鼻头泛红，可能是脾胃有热症，主要有多食的表现，如果鼻头发白，可能是气虚，发青则意味着气滞血瘀，常有腹痛的表现。五，肾病看两颊，与我们常规认识不同，如果两颊如擦了腮红一般娇艳，说明已有重病，通常健康的表现是两颊呈现淡灰色。二，中医教你常见疾病这样除，以下为大家收集整理了五种常见疾病的垃圾清理手册，记得收藏哦。一，气机伤肝肺，中医认为气贵于流通，人的怒、思、悲、忧等情绪过于强烈或持续时间过长，最易引起气的运行失常，从而导致气机郁滞不畅，形成气机。气机失调主要和肝、肺有关，肝是疏泄，则气机郁滞，常表现为常呼气、常叹气后自觉畅快，也可伴有胸闷不畅、神情抑郁或急躁易怒、失眠多梦、舌苔发白等表现。肺气失衡可出现长吸气、深吸气后自觉畅快，或有气短、神疲乏力、多汗、舌淡等表现。清理对策，运动是最好的药，户外运动是气机升降平衡、疏肝降火的好方法，推荐慢跑、爬山、健步走、太极拳等。适量补充有行气功能的食物，如柑橘、韭菜、洋葱、柠檬、山楂、白萝卜等。合理饮用禅茶，如白茶或普洱茶，都可疏肝理气。二，水积伤肾，人的水液代谢节奏被打乱，人体的有些部位会出现供水不足，有些部位则出现水液过剩，便形成水积，即水肿。肾主水，主管水液的疏泄，可维持体内水液的正常代谢，如果肾失灵，就会发生水肿，小到熬夜后晨起的眼袋，大到面部浮肿、四肢沉重等都是典型表现。清理对策，补充高钾、利尿的食物，常见的有冬瓜、薏仁、芹菜、桑葚等。药膳消水肿，粳米可补益脾胃，每天清晨煮粥吃，可缓解劳累后引起的眼睑、四肢轻度水肿等。长期水肿及时就医，肝脏、心脏、甲状腺功能下降等疾病也可能会引起水肿，如果出现严重长期水肿，建议及时就医。外劳宫补肾法，每晚临睡前将两手背紧靠腰部，仰卧于床上五到十分钟后，其热感会逐渐传遍全身，开始时双掌被腰压住会出现麻胀现象，三到五天后即可适应消除，双腿会感到轻松灵活。不论是晚上还是白天，只要你躺在床上坚持两手背紧贴两肾半小时，便可收到奇效。三，血积伤血管，血积是指淤血凝结成积，当体内血液运行不畅或内出血不能消散成为淤血阻滞血流时，
即为血瘀、高油、高脂饮食。抽烟喝酒是造成血瘀的罪魁祸首，若不加以控制，血瘀的最终结果即为血栓。血瘀体质的人最典型的症状就是疼痛，且多是刺痛，此外还多伴有形体消瘦，面色晦暗，尤其是唇及周边，易脱发，皮肤莫名出现淤青等表现。女性则多见痛经或经血暗红。清理对策，多吃活血通脉的食物，推荐黑米、茄子、洋葱、金桔、桃仁等，不宜吃冷饮或寒凉的食物，避免剧烈运动。血瘀体质的人锻炼不宜过猛，可选择散步、舞蹈、瑜伽、八段锦、站桩、正坐等。饮山楂红糖水，山楂行气散瘀，红糖益气补血，两者结合对血瘀体质的人很有益处。四、食积伤脾胃。食积及积食、饮食不规律、暴饮暴食等都是造成食积的常见原因。除了腹胀、腹痛、食欲下降等不适，积食的人还常出现口臭、手脚心发热、皮肤发黄、精神萎靡或睡不踏实、睡觉时不停翻身、磨牙等症状。清理对策，改善脾虚是根本，积食是标。真正的问题往往是脾虚，平常可适当补充一些健脾的食物，如山药、栗子、小米、红枣等，少吃生冷食物，避免着凉。试试食疗方，在减少进食量的同时，适当配合一些食疗方，如糖炒山楂、白萝卜粥等，既容易消化，又有顺气、健胃、补脾的功效。调理脾胃需单举，这是八段锦的动作之一，功在强健脾胃，尤其适合焦虑、饮食不规律的人常常练习。方法：站立，两脚分开，与肩同宽，右手翻掌上举，五指并拢，掌心向上，指尖向左，同时左手下按，掌心向下，指尖向前，拇指展开，仰头看右指尖片刻。动作复原后，两手交替反复进行，反复多遍。五、痰积生大病。中医学所说的痰，是由于身体水液代谢异常形成的，既包括由呼吸系统分泌的有形之痰，也包括体内水液运化失常时停积或流窜于脏腑组织之间的无形之痰。痰的成因较为复杂，外因多与感受失血有关，内因多与肺、脾、肾等功能失常有关。长期劳累、体虚、抵抗力弱的人更容易被痰积盯上。痰所引起的疾病临床表现多样，可停留在身体的不同部位，引发相应的症状，头晕目眩、恶心呕吐、心悸气短、中风甚至肿瘤等，都是因停于脏腑经络的无形之痰引起的。清理对策，吃些化痰湿的食物，利肺化痰可以用罗汉果、梨肉煎汤，健脾化痰可以用陈皮、茯苓煮粥，理气化痰可以用藿香、佩兰泡茶，温化痰饮可以用桂枝、白术、茯苓炼制膏方等。避免外湿入体，远离潮湿的环境，不穿没干透的衣服，洗完头发要及时吹干。治病不如防病，保持心情舒畅，饮食有节，规律作息，合理锻炼，痰浊就不容易停聚在体内。化痰就按丰隆穴，丰隆穴是胃经上专门联络脾的穴位，脾与胃是相表里的，所以丰隆穴跟脾脏的关系很密切。如果脾虚不能运化水湿，小痰止咳的话，那我们就采取曲线救国的方法来化痰止咳，就是在脾最好的朋友胃经上找丰隆穴来化痰。位置：人体的小腿前外侧，外踝尖上八寸，条口穴外，距胫骨前缘二横指中指。取穴技巧：正坐，屈膝，垂足，一手手指放于同侧腿的侧部，其中中指位于外膝眼到外踝间连线的中点处，则中指所在位置即是穴位。每天按压1到3分钟，穴位一般比周围要敏感，按摩丰隆穴时会有轻微疼痛感。自我按摩，一般来说，丰隆穴的操作方法首选指压法，用食指、中指、无名指的指腹按压中指用力穴位，
有酸痛感，每天早晚各按揉一次，每次一到三分钟，一定要持之以恒，效果才能很好。治疗功用和胃气、化痰湿、清神志，我们也可以根据不同的症型选用不同的治疗方法。如果患者咳的是白痰，而且比较清晰，那就是风寒性的咳嗽，我们就要选用艾灸法来刺激风龙穴。我们可以自己拿个艾条，放在离皮肤2厘米的地方进行熏烤，每次灸5分钟左右即可。好了，以上就是今天的全部内容。如果你也喜欢这个视频，并且让你深有感触，可以分享给身边的人哦。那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